十号下午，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北京人民大会堂举行仪式，欢迎柬埔寨首相洪森对我国进行正式访问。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、国务委员王毅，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、全国政协副主席何立峰等出席欢迎仪式。军乐团奏柬中两国国歌。随后，李克强陪同洪森检阅了中国人民解放军仪仗队。